大家好，天堂纪念版，今天又是每周定期维护的时间。今天似乎更新的内容非常的多，话不多说，直接来看更新内容吧。冰凉武器活动，在奇岩旅馆前面出现一位 NPC 商人阿希勒，他有贩售冰凉系列的武器，然后这些武器呢，可以使用他卖的冰凉五卷来进行强化。武器的安定值都是+6，然后冲+7、+8、+9的成功率都是33%，冲到+10的成功率是10%。这边帮大家算好了，冲到+9跟+10的期望值花费是多少？8万的武器冲到+9花费533万金币，冲到+10呢，则是5346万金币。9万的武器冲到+9是561万，冲到+10是5624万。16万的武器冲到+9，期望值是756万，冲到+10的花费是7572万。然后这个活动把冰凉的武器冲到+10，它在活动结束之后呢，就会配发给你一个+0的相同武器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冲到+10的冰凉射弩机，那活动结束后，它就会配给你一把+0的射弩机。然后活动时间是到7月29号。NPC 贩售武器的时间是7月22号维护前，冰凉5卷贩售时间是在7月29号维护前。就在更新完毕后啊，我也去看了各大社群跟论坛，有些人觉得魔法武器刚出就准备要烂大街了，我是觉得也没有到烂大街啦。你看看刚刚算的期望值，能拿出这么多金币点到+10的有多少人？当然，除非你是天选之人，可以花少少的金币直接上武器+10，但基本上大家都不是天公啊囝啊，都只是觉得自己是，然后就通通爆光光。接着有些人就会在这个冲装活动冲到倾家荡产退坑。不过就在今天更新这个冲装活动之后啊，听说不少伺服器的币值都有回升，甚至有昨天1比1500，今天变成1比700到800的情况。之前有一直在存钱的人，应该可以趁这个机会大赚一笔咯。不过我想回顾一下之前遗忘之岛 Q&A 公告，魔法武器将可依据玩家持有装备的强化数值进行交换，让长时间培养的装备不会白费，并且能够自然衔接新的装备。原本以为是石质油米这种正常市场流通的装备可以自然衔接新装备，结果没想到居然是出一个活动装备来进行衔接，只能说 NC 大哥确实很会割。接着就是手机串流环境改善，简单说就是强化手机操作界面与功能，让大家可以在户外的时候用指 P 操作更便利。再来就是队伍 UI 改善，预设会在画面的左边出现队伍的界面，但是这个界面好不好用，目前我也不知道。官方是说会比之前好用，就让有习惯组队的各位朋友再体验看看哦。贩售时空破片，就在奇岩药水商人，上周增加商品贩售齿轮，这周增加商品贩售时空破片。这个时空破片就可以增加被遗弃者之地的时间，但它一个也是55000金币，每天可以购买3个，然后每天重置的时间是台湾时间早上5点。我只能说，欧抛每天3小时已经很痛苦了，这个再加时间是要有多痛苦？它不如出一个可以缩减欧抛时间，并且增加里面怪物经验值的道具，这样对于每天游玩时间比较少的人可能会比较友善。因为欧抛每天3小时，老实说已经很痛苦了，在卖这个加时间的道具，是要让玩家有多痛苦他们才甘心。我是想问，会买欧抛时间的到底有多少人？我自己是不会买啦，我还想在外面打打梦想。领地税金，在各领地内可以获得部分的金币，可依照设定税率征收为税金。目前只有3座城，肯特城一共有5个领地税金管辖区：古鲁丁、肯特、说话之岛、奇岩、欧瑞。妖堡一共有4个领地税金管辖区：蓝柳、威顿、火龙窟，还有龙之谷。枫木城有3个领地税金管辖区：银骑士、枫木、海鹰。这个管辖区一公布出来，比较让我惊讶的是妖堡的部分。妖堡所管辖的区域都算是高等练等区，然后龙谷也算是外挂比较多的地方，应该仅次于欧瑞地区。会不会这个管辖领地的更新之后，妖堡也变成大家必争之地了呢？肯特就不用说了，光是有古鲁丁跟欧瑞那个领地税金就已经是无敌的存在。看来恩熙
创造出一个玩家跟工作室互利共生的生态了。接着就是祝福之地 NPC 转移到蓝柳村去了，因为祝福之地配置也变成妖堡的税金领地管辖区了。最后就是其他改善事项，摄乳机命中调整为家务。前几天直播饮料店老板才说，现在人人防御都70-80以上，摄乳机那个命中拿来打架根本就不如所破。看来恩熙大哥是有听到了。这个命中加5会不会让摄乳机压迫到所破打架王的地位呢？新增王族装备黄金权杖，可以打梦岛的鬼火打道。黄金权杖大小怪都是14的伤害，不过近距离有+1的命中。接着是迷妹跟召唤的怪物都无法攻击安全区的人了。看来官方也收到不少玩家在村子里面被毒死的讯息了。接着是全新伺服器跟遗忘之岛的事前预约活动。全新 PVP 伺服器狮子涅莫雅将在7月22号晚上7点开放。再来是遗忘之岛事前预约活动，活动时间是今天到8月19号为户前。事前预约的方式跟之前几次的事前预约活动一样，到活动页面输入手机号码收验证就可以获得序号，然后序号在7月22号为户后输入就可以拿到事前预约奖励了。奖励的部分就是画面上面这些，就不特别做说明，知道有奖励拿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还有伺服器转移的公告内容，因为它这个公告内容很杂，而且没有讲得非常仔细，所以我把连结放在说明栏跟留言处，大家再自行去看。因为它也没有写说 PVP 的伺服器能不能转到 PVE， 或者是 PVE 的伺服器能不能转到 PVP， 更详细的伺服器转移公告要在下周才会出现。这次公告比较重要的就是伺服器转移有分2种，一种是个人转移跟血盟转移。个人转移要没有加入血盟的角色才能转移，然后血盟转移要没有盟屋跟没有城堡的血盟才能够转移。最后就是经典商城的更新啦，大家心心念念的药水箱子来喽！冰之女王恢复箱65块，每周可以买20个，比之前10个还要多10个。还有冰之女王加速箱也是每周可以买20个，这个2种商品啊，8月5号为户前都可以购买。最后一个商品冰之女王夏娜变形卷轴箱，一箱65块，一样每周可以买20次，每一箱有10个夏娜卷轴。然后呢，这个比较重要的一点就是这周开始的夏娜卷轴呢，攻速比之前的夏娜卷轴还要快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内容，感谢大家观看。大家对于本周更新内容有什么看法，都可以在底下留言分享哦。